多谢应选，同款是网界消息，网界请案和全台调检，哪力被3位台北市长候选人，即包括张万安、陈时中甲黄珊珊，嘛拢真重视，同齐谴责暴力，要求警方要展现铁腕决心，嘛分别提出提案的规划。像这个张万安就认为讲，台北市的监视器应该全面换新，更好的装备设施嘛要全面的提升。啊，那陈时中是表示讲，台北市警力的编制要赶紧保护到。啊，黄珊珊是去慰问愿景。黄珊珊当帅，黄珊珊当帅。来到市啊拜会单，无当就台北市长候选人黄珊珊前日拿样票仓目沙，伫咧面前拜票当时，黄珊珊嘛挂心网界请案。副市长的时候是督导警政，所以相关的远警跟同仁都是我长期的合作的伙伴，所以昨天是关心警察，我没有下车，也没有干扰到他们。除了解释慰问伤者无交照，黄珊珊嘛讲过去副市长的身份，强调台北市重大犯罪事件，强强是100%破案。未来我担任市长一定是强力执法，我们应该让台北市我们的监视器全面的更新，也希望能够让警方的装备设施能够全面提升，也希望我们的快打部队能够真正的实际发挥更大的功效。网界请案，和各界拢行一条，治安的问题嘛推咧铺上台面。候选人除了展现保护城市的决心，嘛拢来分别提出治安的政见。市长当然是一个指挥官，那他就会就近成立一个指挥所，那就近去指挥调度。当然也要尊重我们警察的一个专业。那就被3方电影销售发声，美用决心和正确规划，让台北人安居乐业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